巴基斯坦西南部秘鲁支省一个政党同一名独立候选人的选举办公室发生两宗爆炸，造成最少24人死亡，超过24人受伤。以色列军晚上对加沙南部城市拉法发动多次空袭，美联社记者当地医院报道最少6人死亡，几十人受伤。由阿美尼亚民族分离主义者控制的卡拉巴克地区后，在星期三举行的提前大选当中，几乎肯定现任总统阿里耶夫再度连任7年。汉莎航空在德国5个主要机场的地勤人员因为工资问题罢工，导致汉莎取消了几百个航班。俄罗斯国会上院星期三通过法案，将准许当局充公因为故意传播有关俄军的虚假信息而被判有罪的人的资产。